想不想学隐身术？这期视频我们讲解一下隐形原理，为什么我们的视线能直接穿过小女孩的身体，感觉她就像隐身了一样，直接看到后面的大人。小女孩其实一直都在，她也没有隐身能力。就比如这个包包一直都放在那，像这种只针对肉眼的隐身术，它利用的是光学干扰，原理并不复杂。看完后你自己也能动手制作一个这种隐身装置。咱们跟随镜头进入现场，这里其实它有2组镜子，以特定的方式摆设，将光线弯曲折射，跳过隐身区域。这个地方就是隐身区域。假如我们站在镜子的前方看，就会出现视频开头的隐身效果。好了，下面我们通过动画讲解一下它的隐身原理。这只是一面普通的镜子，它并不具备有透明效果，但我们不仅可以看到它后面的背景墙，还可以看到镜子背后移动而过的面具，就好像这块镜子不存在一样，感觉就像透明的。好了，我们再放入一个红色的面具作为参考对象，注意看哈，神奇的事情发生了，这块红色的面具并不像我们预估的一样出现在镜子后面，而是直接隐身了，也就是说视线被这块镜子挡住了。之所以会出现这种效果，因为我们是站在特定的角度去看，并没有看清全局，一旦我们换个角度观察就能清晰明了了。正如前面介绍的，这套隐身装置其实它是由2组镜子与4个反射镜面组成，红色面具就隐藏在被光包围的夹角区域。我们之所以能看到镜子后面的背景墙以及面具，是因为光的折射，后面的物体从第一面镜子折射，经过对面一组镜子，再反射投影到最前面一块镜子上。你的视角只要站在第一块镜子前面，就能看到后面的背景墙以及灰色的面具了。当然，这种隐身只能欺骗人的肉眼，而隐身飞机上的技术相对要复杂很多，它采用了一系列的措施，都是为了尽量降低被探测到的可能性。比如第一个措施就是利用了飞机的形状，让雷达难以检测到。因为雷达的工作方式是通过向指定的区域发送无线电信号进行扫描，沿途碰到任何对象，它会反射回来。雷达通过对反射回来的信号强度与滞后时间，就能大概分析出物体的形状、尺寸以及距离。为了应对这一点，隐形飞机它设置成扁平形状和尖锐的边缘，这样的设计可以使雷达信号反射方向不确定性，从而减少被探测到的概率。当然，飞机也会在表面涂上特殊的隐身涂料，可以吸收或散射雷达信号，减少反射回雷达的信号强度。还有隐形排气口与隐身传感器等。需要注意的是，隐身技术并非完全让飞机变得不可探测，而只是大幅降低被雷达系统发现的概率。